Hello， 小朋友们好，欢迎收看《百变玩具屋》。本期节目，我们的大头儿子为我们带来了一款爆裂飞车玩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爆裂飞车裂地岩。现在，我们来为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这一款爆裂飞车玩具。这是我们的一个裂地岩合体夺金玩具。这是我们的爆裂飞车，这是我们的说明书，来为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玩法。这是我们的这一款爆裂飞车，这是我们的火属性爆裂飞车裂地岩。现在我们来为大家展示一下它的合体是怎么合体的。把我们的爆裂飞车底板向下按压，车身向下按压，这里配我们的两款爆裂晶片，这是一个牛头晶片和一个火属性晶片。推动我们的爆裂飞车，瞄准晶片，爆裂出击，爆裂。是我们的爆裂飞车晶片，瞄准推射，爆裂。这是我们的这一款火属性爆裂飞车。现在把我们的爆裂飞车收纳，这款爆裂飞车可以注意小心夹手。爆裂出击，小心夹手。瞄准车头，爆裂召唤成功。这是我们的召唤玩法，这边还有我们的晶片。我们来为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这一款爆裂飞车。这是我们的这一款爆裂飞车玩具，我们一起为大家分享了它的夺金玩法和召唤玩法。我们一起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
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我们哦。